不是我们用的线哈，是事实上哈。然后这个是纯白的，这个是1号。那个是4号的钩针，96个锁针。96个锁针已经完成了。我们在这边钩第一针的位置，在钩之前，我们要先钩一个锁针。然后呢，这个黑线和红线用手左右手把它抓住。然后在第一针的位置呢，这个位置，然后把这个线包在里面钩织。然后钩96个短针，这个是第一个。等一下我们用记号钩放在这里，然后第二个，然后钩织96个短针。这个第一个圈圈不要太紧，然后第二个这个短一点，然后第一个松，第二个紧，跟钩织96个。96个短针就够好了。你会看到这边会有一点黑线露出来的部分，这是正常的。我们等一下钩位置在这里，1、2、3、4，钩动作在这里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呢，这个短线的部分，我们把它放线头的部分，把它放在旁边，不要理它。从这个短针的下面钩，第一个是这边钩第一针，可以稍微拉长一点，拉松一点，然后找到第二个短针的下面第二针，第三个短针的下面。第一个线头松一点，然后第二个线头紧一点，第二个圈圈不要太紧，不要太松。这样成一个椭圆形绕一圈，绕出来就会像这样子哦。如果后面的黑线如果有跑出来的话，就稍微把它拉紧一点。然后我们在钩的时候呢，尽量粉红色线在上面，因为我们是白线包黑线。
就是这样讲。